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马上就要进行的呢是第十届中国围棋龙星战 B 组第六局的比赛，是由许家阳八段对阵于冰九段，由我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哈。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看一下他们俩的这盘精彩对局啊。这个于冰九段和许家阳这两个人这差的年龄非常大，对，年龄差距很多。现在开始猜先了，在宣布裁判上宣布猜先，于冰抓子很多啊。现在看看猜的单双数决定黑白棋，这是贴七目半的，中国围棋规则。这双那么是猜的黑棋了。换座位啊，于冰之黑，许家阳之白。许家阳呢今年很年轻，99年出生的，第十届中国围棋龙星战本赛 B 组第六局，现在开始。现在年轻人厉害啊。他是从20岁组杀出来的，就是20岁以下组，应该是都是年轻的才俊啊。对，而且他的对手一点也不弱，先后战胜了这些像何阳啊、易林涛啊，都是年轻棋手中的佼佼者。对，最后是赢了孟泰林啊，才进入了本赛。对，现在要都是会投这个年轻人的票，你看年轻人都现在是，你看现在于冰下了黑星位，于冰，对，白棋是许家阳。那么于冰九段呢，这次是从40岁以上组杀出来的，他战胜的两个人呢分别是方天峰和芮乃伟。对，他们有40岁以上组呢有两个人出现，另外一个是常浩。因为参加的人数比较少，总共是8个人报名，所以呢他们出现呢只要赢两盘就行了。对，哎，现在这个小木，刘老师您改天也报一下名。争取我这个给这个报名啊，现在这状态啊，从现在状态你给他们下肯定是没不行，好久没有进入这个状态，你一个年龄在一个那个平常的状态，不在比赛状态。于斌呢他下呢，说实话我是觉得就是说他能够下当然就不容易，但是你要说是赢到什么时候，跟年轻人呢都反正不看好他，因为这个年轻人太厉害了，年轻人现在天天这个人工智能训练这个现在真的是不一样了。现在是挂角，这个都比较普通的下法是吧，也有挂角，也有他是挂小木。这都是有谱的，没错。当然是说你挂角守那个守这个也很多是吧，对，守这个也很多。守这个的话白棋一般有点三三呢，也有挂也有这个的是吧，这个很多流行很多，但是他直接挂了，于冰直接挂了，他就挂走这个。走这个呢黑棋是小尖，尖起来这个呢多数是现在小木只要一挂呢就是往这儿要走一个，如果不走啊，或者小尖或者走这个，不走被怕被飞压，怕这个很难受。不是，觉得这个定型呢被认为人工智能认为是让白棋便宜，所以呢现在都避免，黑棋避免了让白棋走成这样。所以黑棋一般是要尖起来尖一个在这，这成为了一个，你看最近是一挂它肯定是要硬，白棋呢就拆个二。下的也很简单啊，拆二也简单啊，普普通通是吧。对，那接下来黑棋要考虑双飞燕吗？双飞燕是比较多，有三飞燕，有点三三，这它多，直接点三三，以前都是双飞燕，以前都是双飞燕，不会点三三，但是现在人工智能给的点三三也很多。它是双飞燕的。对，于冰这是老派棋手啊，过去的双飞燕还是以前的概念呢，是双飞燕是挺好下的，就是说不愿意被双飞燕。现在呢是让他就是白棋反倒是希望黑棋双飞燕，他宁愿脱先。对，宁愿脱先，让你双飞燕压一个常规常规形，这样就搬了长，这是常规形状。以前这个双飞燕定式以前呢，这个喜欢下这样的黑棋的，现在反过来，这个这是双飞燕的定式啊，是一种最近下的比较多的，就是有几个下法啊，它是搬
搬，那这搬一个，白鸡肠，对，我们这最普通的是吧？最普通的，对。过去都是单肠是吧？点三三都有，单肠的居多。现在呢，现在都是拖很多，对，是拖是特别多的。这个情况下，不知道黑棋是不是也会拖一个呢？这个最近的是特别多的是拖一个啊。这个你说一定说哪个好哪个不好，这反正这个定式，所谓定式应该说是两分，两分才叫做定式。可是但是现在呢都已经拖了。拖一个。拖一个呢，这以前是两种下法，一个是搬三三，一个是挖。两个下法。但是最近都是搬三三，很少挖。没有人挖。没有人挖了。以前定这个挖的定是给淘汰了。就觉得这个挖粘其实特别亏损，就是宁愿直接搬三三。搬三三它是搬的。一般是黑骑士应该接上了。肯定是要接上，我想。这是定式。对。你要虎在这个地方，它粘上你没有挖没有冲断了。是的。它是会。它是粘上，对，粘上。现在呢，以常规的就是粘这个是特别多，对，这个特别多。现在如果说白棋粘这个的话，黑棋会下什么呢？你觉得？黑棋一个是尖一个拆，他会下这边，不会下那边？估计是尖一个，很有可能。这个比较多的，现在刘老师就觉得这个黑棋啊，拿黑棋下布局好像挺他是走的这个就怎么都想得想办法下得更进取一些，要不然的话就觉得大天幕这个负担还是很重，对，就下得有点困难，对。这个呢是说靠一个呢，如果你搬它会虎啊，是这个。那黑棋再往这边走的话，是不是有点无聊？感觉？它就这成了一个当时的这个定式了，最近流行的它是冲一个。他是实战就冲了。对，这个实战。这他们走定式了，这个是最近特别流行的，然后搬这个他会虎，这是个最近流行的定色。对，就是这样。这个要接一下吗现在？如果继续的话是要接一下，接的可能他是补这个。这个好大的局。这大概就是这定式了，是最比较常见的。但是白棋呢他这个配置呢他也满意。就是两分的下法啊，没错，两分，实战已经走成这样，总是搬了，他应该是虎，正常，最近都是这么下，你看这个，徐建虎了，这说起来，他们两个人还是师徒，因为原来徐家阳，他早先是秦皇岛人，秦皇岛人，对。后面呢，就到了北京，聂道场学棋。那会儿呢，于斌老师还是聂道场的老师，经常去给他们讲讲棋啊什么的。而且徐家阳呢，有一段时间呢，就是经常是每周末都去于斌老师家。于斌老师就给他上课。所以说起来应该是很熟悉的。很熟悉的。那两个人应该都是很知己知彼了，对，算是打了一下。对，这个我们在中国棋院呢，也是他下之前，我跟于斌说过，我说这个感觉这盘棋的概率胜率怎么样？他认为或者十分之一的概率，或者是二十分之一，他就这么谦虚，他真这么认为。怎么才这么低啊？我有点不能接受。他就这么认为，他觉得说的不到五成吧，比如说四成或者三成，那我还觉得还好一点。怎么这么低？他觉得，因为现在他认为这年轻人这个人工智能的训练呢，是没办法挡不住。看来他们每天这个跟 AI 摆棋的时间，他也没有自信。我看于斌就没自信。不像那个挂了一个，挂这个，然后白棋就守了一个，走了一个简单的啊。对，这个也没有脱先了。是的，我还在想刚才黑棋是不是应该从那边挂，
纠结，对，如果说挂这个最近不是点三三多吗、啊、点三三多吗，这是很多的。如果点的话白棋是不是会挡这边然后长一点，那就哎，那就好多变化了、啊、那就都可以。是但是点三三是一个最近常见的型、嗯、于斌就是走了一个这个，然后走了也是一个最近的流行的定式，应该拖了连扳，他这个也没有粘，他觉得这两个没交换，不想让他围上、嗯。我倒觉得最近呢流行的可能都是这个很多，嗯嗯，这个呢他就是拖了，嗯，已经拖一个扳了，黑棋拖拖，对扳，我估计就是连扳，连扳吧。哎，最近大致上最近这样了，这个最流行了。但是现在就只是配置，这是我们叫现代定式。那、现在啊，现代定式，现代定式，最近，这或者是都是 AI 给你引导的定式、嗯，像这个这个都是，最近流行的。嗯，现在呢，这个拖呢，一般是比。这个就很少有了，最近很少见了，是吧？下的人很少，很少，都是拖了连扳。这是以前都是走这个，现在是拖了连扳。以前那个年代我们也有拖了连扳，也这么下，但是没意识到现在这么流行，没想着，没想到是这个拖了连扳就这么好。您比于斌老师要年长一些吧？是的，啊，是的，他就论起辈分来，他应该是要比您要晚一些。晚，他是，对，应该是这样。白棋打吃了。对，打吃。他就下了一个很简单的定型。简单定型。嗯，这个呢，就是说以前呢，这儿有如果有挂的话，他可能也有下来的来走。哦，以前我觉得这个下来啊。也很严厉，比如说他断他拐，这样是吧？哎，对对对对，就这一类的下法、嗯，这很多的，这是以前常见的形状。哎，对对对对，我觉得当时的意识到什么，都说的走外势啊，觉得黑棋没觉得多好。现在呢，他就拿了脚，他外面他还不拉倒，他还要跟你站。哎，对你他就站，他不觉得黑棋差。你一贴他就跳，他就跳。哎，对对对，这个有一阵下挺多的，反正大家基本上都很熟练了。嗯、我觉得，他就是拿完脚再给你外面搞不清，对对，这个就是现在的下巴都是要追求效率实在。没错。哎，现在呢，就大家都愿意黑棋啊，就愿意让白棋走成这样了、嗯。以前我觉得这么一走呢，觉得，哎，外面呢走大势没有什么觉得多好。现在你看他们就挖打，挖打，他没有白棋没有再下来了，他是虎一个，虎了一个，嗯，打吃。那和粘上一样，粘上爬他就再长，对，走对，这个形状是最近常见的了，对，是吧？我想他虎和粘上，我觉得他的区别呢，就是说粘上他有可能打到脚上去转换啊、嗯，他就不给他这个选择的机会，不给他选择了，对，是他虎一个，你现在不能打过去了，打过去的话，他这个竖下去就不一样了，这个虎到这儿来了，啊、哦，对，这个我觉得是这样子，对，稍稍有点区别啊，说个这样哈、啊嗯，是吧、嗯？对，假如说是这样的，对对对，大概是这样，他大概也是这样，嗯，这样，对你这样。对、嗯，然后他就顶这个，不，他就顶，然后他可以打到这儿来去、嗯，就是不一样，和这个不一样啊。对，嗯，对，实战就是这样，实战他虎一个，虎了一个，然后可以再打一个，粘上，长一个，对，非常常见的形状，但是这个头挺在这里，这个也挺厚。这个配置怎么样？应该是差不多。我觉得现在布局啊，这个都是，分别比较小的了。这个刘老师更看重中盘一些，是吧？是，现在三三了。嗯，这个、嗯、这刚才我说黑棋要点，现在白棋主动来点个三三。对，这个可是流行的。你看以前呢都是会想这个。是的，是的。是吧？以前第一感我就是在挂角。嗯。哎。觉得这个是常见形状，现在不直接就三三，这边还在什么都没定型呢，直接就三三了，先看你往哪边挡，是吧？哎，这个黑棋，嗯，正常的话应该是往这边挡的概率比较大，我觉得往这边挡，挡完了，这边明显是白棋厚的地方，这好像不太对。对你挡了就得以后往这边拆了，是吧？他是挡这个。应该挡这边，挡这边的往这边爬。这个打点三三呢，先考验你往那边挡，然后呢，他直接把你三三点了，一步到位。是的。挂完再点三三呢，他觉得那个反而不好，直接三三，他是挡的这个啊，如你所说，挡这个，他爬一个，爬一个，这样呢，要求效率，他是要效率。
现在其实就是讲究效率。哎，这三三呢，就是我点完了，你外面是什么再说，一会儿再说。哎，你如果比如说你要是按以前的，来，如果长一个，假如是过去的，他可能就分头，这样效率都高了。对，是吧？这样合适，白棋。哎，我三三也拿了，嗯，那也分着了，这就完全高效。嗯，现在是他不，家是长的，于斌是长，嗯，对，长一个呢。这个棋就是说，他不，这个也很多，是吧？啊，这个现在又这个很多，这又装了刀了。这个是这样，顶了挡住，哎，抵了挡的，这也是这个最近很多啊。什么？他如果说长的话，白棋也可以爬，对，爬多半也是搬了，还原成这样。那也有一种可能，他长或者走这个，哎，但是这个微妙，他是跳的。嗯，跳的，哦，跳这个跳呢，猛一看觉得，哎，怎么会跳在这里？感觉形状有点裂的哈。嗯，但是呢，等于这样，你断哪个吃哪个。对，是的。断哪个吃哪个。而且现在黑棋正子有利吗？好像正子不利吧。现在啊，黑棋应该是挣不着，他才走这个。挣不掉。应该是挣不掉，挣不掉才会跳。要挣掉，可能挣不掉。挣掉不能跳是吧？哎，不能跳。挣，哦，哎，应该是挣不掉。嗯，黑棋压了一个实战。嗯。他没有啊，没有直接压一个，对他单压的，对单压呢，他是尖的。如果长，这个时候再冲断呢，断就可能不一样了。嗯，短这个，短这个，接上，然后再靠一个，是吧？哎，对对对，他们都是哎，对对对，这是一个套路，拐一个，然后挡在上面，哎，对对对，拐一个脱先了。黑棋希望走成这样，对，嗯，这个倒是，这个觉得白黑棋可占，是的，哎，这样好像觉得黑棋你有点为难，是跑哪面？这个应该不能拐出来吧？拐出来有点过。拐出来他一爬，这个脚没活。啊，脚没活。那你走这个被他闷住。嗯。哎，你再断呢，他可能那就不一样，弃子都可以，是吧？对。他没走，他是尖的。小尖。小尖。嗯。哦。黑棋冲了一个。冲了一个。这个棋形以前我记得都是单挤的，刘老师。单挤也有可能走这个。他现在就要跟他转换了，是吗？也有可能这样，对。他觉得白棋是个配置，是不是？哎，对对对对，这个配置可能他觉得还不错。白棋，嗯，比如说以后他哎，他往中间走一个，走一个，哎，走一个，嗯。然后这一带还有先手，这也是一种变化。嗯嗯，一种变化，他冲一个那就没得变，嗯，这个就冲完走了打掉是吧？走成这样，然后拆了一下，这个肯定要拆了，要不拆的话。这个中间明显的留给白棋的好处，嗯，现在棋就他让你中间成空，白棋，啊，然后我再削你，哎，再削你，或者是考虑这效率高，没错，哎，我先把实地先拿了，这种下法啊，应该现在布阵呢，这下面别看这个简单的布阵呢，实际上这个棋啊是最近流行的，对，AI 的都是 AI 的定式，嗯，这个也是，这个也是，这个点三三也是，没错，都是有研究的，是的，不是随便下的。现在这个每下完之后，他们会这个腾讯他那个软件，我们都会来分析，分析或者给答案是吧？找答案，现在都有正确答案了，白棋打拔了，打拔。啊，这个时候黑棋好像这个长哦，那有点太过了。不，如果长那是不行的。这被人家一路压过去，一路压，他长也不行。这个棋路太窄了。嗯，这个黑棋不长，这个提掉长一个。其实这个便宜吗？也不见得呢。我不清楚，但是这个打拔以后呢，我觉得白棋有一个就是清削的手段。比如说，我先点了一下，对，点这个。我觉得黑棋挺为难的，我不知道他要怎么应。他不会粘，我想。啊，我觉得他可能不太会粘，粘，嗯，我可能就再锤到这儿。对，因为有了一个子的接应。他或者这个，或者这个。嗯。他不会粘，我想。嗯。他粘着被你便宜了。是的。哎，这个反正打拔也是，这个就也不见黑棋可能认为他也不见得便宜。嗯嗯。或者说这个棋啊，白棋单打也有可能。单打这个。哎，单打也可能。哦，然后你要飞呢，我就不提了嘛。对，先不走了。现在等于是打了长了，嗯，等于这个形状。嗯，这个也都应该说差不多。嗯，现在也是还不是主要的啊。现在就是看，哦，他把这个吃打了。他说：“当然你老不粘，对，本来是这样的，是这样的。你老不粘，我干脆给你把这个打掉。打掉这个打吃确实目数很大呀。他，哦，不是提的，他是立的。他烂提也可以，立也可以，他，是立的。”
这个呢就当然也不小，你别看那个二路，关键是以后啊你打拔了一个价值，你这个字就省了，嗯，以后还有你的这个你没有活，不管跟怎么走吧，你这个还有保卫，但是这个上面两个字是个软儿，稍微有点软，但是以后总是你要有，被攻的这种可能性。不管怎么，它不光是官子的问题了，对，这个二路我不，现在本身价值也很大，也很大，也很大。这里面呢，你别看。看着很空旷啊，很大，总想一艘扎进去，比如说在这里走一个，但是呢，他还迟迟不动手，你补一个，他有可能还要栽，还要进来，其实更黑，哎，他不是说他不打算动手，他是打算让你补一个，我再补一个，我有可能还进来，就看你补在哪里，对，要是我心急的话，这个就不走了，直接就进来吧，觉得这个也很大呀，非常大。是的，我觉得一步，或者你说的你这个，对，我觉得我点一下黑棋挺难受，也可以，我可能下的时候我会先试他一下应手。哦，现在他是走的这个，他是然后走完之后黑棋在中间掉了一个，黑棋掉了一下，掉在这里，掉在什么地方，这个选点也是很有意思啊，但是掉在这里他势必会反击啊，所以这个位置就很有讲究，他希望你走这个啊，那不太可能，不太可能啊，不太可能。然后最好再压一下，一个，对对对，希望这样，然后再飞一个，哎，对对对，或者飞这个，可以，这个飞这个可以，哎、飞一个，对对，可以可以可以，哎，希望是长，我就长嘛，哎，对，希望走成这样，很舒服下的。这样的话，这个就不是去单独的补了，你再进来就越来越危险了。对，黑棋希望走成这样，所以白棋我想他不会走这个，对，他是走的小尖了，他小尖，尖起来、他肯定要把头抬起来，然后从这边。杀出去之后，这边的空就基本上很容易破掉了，就是说你把我这儿破了，我把你那儿破了，对对对对对，这也是一种对破的态度，对，作为因为下一步这个棋的确这飞一个也很诱人，对啊，实际上我头一个我都很想飞，是啊，头一个都想飞，这个现在走成这样，这个呢就考虑是围中间还是往下走，这样的棋黑棋不能考虑，比如说这样飞完了，比如说这长一个是不是太飞一个，这棋形在哪里飞着了，这样吗，这样这样会好点吗，但是形状不如那个，这样其实飞着一个其实就很好，飞着一个很好，可以考虑，可以考虑，这挺大的，他是因为他不走的话接下来不是可以靠下去吗，哦，对，您觉得呢？我觉得可以啊，您觉得可以是吧？可以，这样是比较普通的想法吧，普通的，他是走的这个于斌这个，他走这个，我觉得白棋势必要反击。他往下走了，他就底下，他就也不围了，他我往底下破也很大，的确破下去也很大，这本来你这个幅度本来是要补一个的，你也没补，大家各破各的，我本来是要走呢，就单纯的围这个，现在呢，我不见得死命非要围这个，对，啊，白棋是走这个，啊，飞照，飞照，对，是的，飞照，这样呢，就是说这面呢，你看这面是里面空一点，但是把里面的破了，这个时候其实你这个。也很局促，比如说我搬一个，挡住，对，挡住是挡住，对，实战一点，就打吃，这粘上吧，那只有粘上了，对，这个你的一路拆，待会尖顶，就现在就尖掉也行，就觉得尖顶着很辛苦，对，尖顶也可以，这样呢，我就以后我活起来，这个活情也有，先把你给你弄得局促来，这个也是一种下法，这个也是一种下法，干脆把实地都捞了，实惠的，是吧？现在不是都是讲实惠嘛？达到目的为好，别说别的，就先最实惠的，先把实地先拿到，让你来攻我，也是一种下法。对，这个棋看于斌了，于斌呢，但这个是也是个好点啊，也是好点。不知道他会不会选择这样比较激进的下法，这个比较激进，这个就是把空我全守了，我把角空也捞了，对，我这里呢反正我就说你吃不掉我就完了，他是飞的，他是飞的，这是比较正常啊，这地方好像我看着好像长考了一会儿，正常的，这个棋就是要不可能贴，要么飞，要么搬了
走。哎，这个飞是比较低感，就不要帮人家走棋，这棋是属于帮人家长头的，这得越来越薄了，人家随便敲进去了。对，这是第一感。嗯，我记得于兵九段当年是以喜控著称的。哦，他好像智孤比较强。智孤，对，这个绰号有智孤啊，还是他绰号为喜鸡。对，喜鸡很喜欢喜啊，让你我反正擅长为那种大控，我很少看到他为那样的。对。现在白棋班了，白棋班对，的确那儿搬完打了，他那个比较拘束，对，是吧？搬完搬了，这个也是顾及自己底下，哎，黑棋就长了一个，长一个，对，时间长可能还得爬，大概就是这样了。不爬被他拐下去还是很大，还是不小，依然很大，对。然后你这黑棋这个时候就不会走了，可能这样呢，这个搬起来就没多大了，已经把它都压到二路了嘛。反正，这个棋就中央的这个，怎么样围？哎，其实这个也不小，好像这个也不小。对啊，对啊，这个也很大。好想想。这个也很大。好想。但是现在这么下，这白棋不管怎么说也是它安全了。黑棋比如说往这个地方走走是吧，也是可选的一个点吧。那估计白棋还是要垂进去吧，这里面白棋在这里。这个我觉得很担心，这个很想下这个白棋，这个好点呢、被他打在这儿是您是不是觉得很为难，很为难，作为黑棋不知道走什么。因为想吃的显然不太可能，吃我欢迎，就不太可能，不吃炸了太多了，对对对，这什么脱了断呢、连扳呢、飞啊，什么各种各样的手法，你看你往哪儿吃，真的我也不知道往哪儿走，跳一个，如果这个不会，这不会，他就飞一飞就活了，什么这一会儿拆拆一就，哎，这就你硬吃不太，我就欢迎你来硬吃，哎，你如果这样，那这个棋也有白棋下法，比如这个，走的轻一点，这个他反正是慢慢他都有棋下这个棋。所以这个点打一个先考验你一下也很实在。现在他没走这个棋，现在该黑棋。黑棋走什么？黑棋呢，这是一步棋，或者是这个也是可以啊。他是走在这个了。他尖顶的。尖顶。对。尖顶非常大。是的。不管怎么说，我就算白棋飞这个就不小。再说呢，我这打完之后这个飞就瞄着你，等于你还得走这个。所以先棋把这个尖掉很大，我也觉得这尖顶好，尖顶好大，尖顶完了，待会这个二路搬也是对特别诱人哦。我这搬完还又跳了有先手，全是木啊，带着木，待会点它一下，这长还得实惠，先把脚给拿掉啊，白棋飞了一个在这儿，飞这个，飞这个。这个棋呢远远的瞄着这一块，对，这个一个是飞，一个本身一个好点，再一个以后下来黑棋这个呢要忙一会儿，要忙着给他白眼呢、或者给他等到你这块做好了人家立下去你那块，反正这个他飞完之后主要还有一个下面还有一个飞的点位，飞下来威胁一下白黑棋，飞也是个好点啊。我看有人评论说这个许家阳啊、是属于那种内力型的，内力型的，对，他不是那种就是很直接的哦、可能就是循序渐进一点点推进的棋，内功比较强、内功强一般后半盘都比较强，那说明他这个功夫棋应该那很厉害啊。最近好像成绩是挺好的，许家阳、许家阳他一直都是就是年轻人当中的挺出色的一位。那就觉得黑棋这棋不知道该从何着手。于斌是直接在这儿要冲断吗？冲断它，这个是要冲断的。这个冲大概冲了，如果不断，那好像也没什么。这个要冲，总是挡吧，它不会跳，大概挡一个。冲了应该是断的吧？我想想，冲断它没有这种柔和的走这个啊，这个他觉得没啥意思了，可能觉得太松了，是直接来冲断。于斌是断了，断都他已经往上走了，柔断，他是希望你长再长这个、那这样这个战斗白棋应该欢迎。他就拽着你这个两个子，我这个棋控位上，你这主要是要围控，对对对对，
这个呢，我就是说这个你就不敢再打入了。嗯，这两个字你的处理一处理呢，我这个就变成空了。对，他是希望是这样，我估计。哎，这也是一种策略啊，策略直接冲断，省得那个什么，你走这个虚的呢，他有可能就放心的或者往哪儿，对，他想怎么折腾，有可能这个了，完了这边就很有可能折腾进去了。哎，对，有可能冲断。哎呦，这个棋有点强啊。哎，那白棋打了就这么贴过去，简单一点。您觉得怎么样？如果打过来啊，就这么打过去，打也他有只有他长，打是肯定要长，那就往前贴呗，再贴，他要帮助他吗？这个棋搬不见得搬，我觉得搬好像挺勉强的。哎，对对对对对对对，不见得搬，这个贴也很大，但是他以后啊，这个地方虎一个要断是怎么回事？往这儿虎，以后有这个要断呢、啊。打了贴也很正常，也是一个下法。那他如果长，那就再来一下，是吧？直接就、直接把它冲出来，弃掉。但是下一步，随时这里有一个这步虎是会让白棋难受一点。反正这儿就让你下去了呗，待会儿我就虎一下。争取把这个子切下来，也是木啊。黑棋可能就这么应对了。大概是这样吧。啊，已经打了一下。打了一下。但是第二下还没走。对。黑棋就走这个。白棋他先。他也没有贴这个啊。这个刚才说的后续手段。这个呢，就是让黑棋要考虑一下了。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服软，这是不可取的啊，这是不行的啊，真是不行的。这个你被他便宜太多了，就没有意义了。这个下面就是说，你看你走什么，你如果冲这个，他会挡，我想。再冲呢，他就粘。粘住。大概是这样。对。那你打这个，他会粘。对。那么别的呢，你要硬来也。现在跨断也没啥意思，如果你在这儿那也不可取，这儿被搬一下也很难过，那走什么？这个时候呢需要他是冲的，这个先看一下，这个棋呢就只有挡，不能退，退完就冲断。对，这个时候只有挡了。对，下面他是走的这个打吃。那这两个你要不要，是吧？如果弃掉当然黑棋高兴，如果你这样他把两这不能死、所以这个要不能随便死，然后我估计他是顶、肯定是要顶，单顶，不要去俗打，单顶、大概是这样。顶这个，顶这个，对对对。顶这个，这个呢？顶。如果团住呢，是不是要搬过去？然后团住眼做出来。如果团住，你的形状也有问题。他虎一个单虎地即可，对，就不打了。打了就粘上。打了就粘上。他们这个活的还是挺舒服的。对对对对，这个可以的，可以。对。这个我觉得这样黑棋能这么活也就可以了。可以了。是这样吧？对，他是顶了啊，他果然是顶了一下，黑棋顶的这个，现在，对，这个地方如果能战斗出来啊，这个地方要双方做一个交代，来做一个交代，黑棋在这儿，如果啊能有一个断点的话。他中央只要一战斗，这个就发挥了。没错。就希望能够有战斗。许家阳这时候在思考，他是长的，长的，长的。长的话，如果你刚才这样，还是搬，如果这样，对，打吃，粘上，对，是不是跟这个不一样，是吧？对。当时你要这个，那他如果这样的话，白棋是不是可以虎了？虎在这里，考虑。白黑棋要吃了。啊，哇，这边就。拼了是吧？拼了，哦，这个棋还是有点，对，有点。这白棋、这个受不了啊。对啊，白棋如果狠一点的话，不，还是要这样的，单吃就可。那就这个吧。对对对。他在吃这个是吧？这个比较凶一点，可能黑棋也不愿意这么，这个被欺负的太狠了。如果只是这样被你抽一动，自己做个两个眼，有点难受，太难受了，是吧？是的。黑棋漏了，他是这样，
这样这样。阿鲁漏一个。这样呢就不跟硬来。嗯。但这个骑行看起来有缺陷，人家打完了之后这不有个洞吗？他是说你如果再跟着走，再靠一个，我大概是不是那个，我是这个，你往上尝一个，然后就虎，对对对，这样活了就行了，不管活这个或者活这个，反正我活了，是吧？然后还白棋还有个，对对对，他可能是这么想的，就不一样那样，他现在呢黑棋就这么漏一个，不管怎么这儿呢。白棋也欺负了一下黑棋，但是呢他这个地方呢也欠一手棋，这个地方黑棋有长，如果你补一个当然是没话说，但是补一个落个后手啊，这个地方这价值不是很大，他一般来说他是不肯补的，不肯补啊，肯定不肯补，那就走你这个呗，走你这个叫贴一个，贴一个也贴出来，这个眼见的也是一步大棋，也挺大的，很大也很大，这个贴出来我觉得也不小。许家阳他没有，这面要走就是那样了哈。这时候许家阳好像看起来用了几次的，他是走的这个，他长了一长这个，这个形状稍微的瘪一点，只是拆一，但是呢，以后这个棋啊，以后如果下来。就很很大啊，对，很有劲儿。有了这个子之后就，因为对脚有威胁了。我估计啊，他还是觉得这个虎挺大，因为贴完之后这个虎，没错，虎一个让白棋难受。他总是觉得你这个棋，你顶太难受了，你走这个被他扇进去了，如果走这个被他一打也难受，所以这个他还是要这个形状。直接贴，直接长这个，看中的是这个形。没错，是的，嗯，而且这虎完了，它有可能跟这边也有关系，有关系，对，跳过来，啊，都要挟你整块棋，对，长了一个，还是挺有道理的，它是长一个，把这个长出来了呢，既然你不补，这个相当大，子拽出来，而且长出来有一个几段的问题，对呀，一几段一作战，那就厉害了，这考验一下徐家阳，你总不至于去补吧？这个棋补这个，对，但是这样补一个好像太难受了吧？补一个可能不适宜。你这个棋你不管补哪儿，这都不能考虑。如果你就这样补，好，那黑棋很高兴，他补这个了，很开心，补这个了，是吧？你如果你再还得走这个呢，这一跳你也难受啊，那。对，那不合适。然后跳要挟你这，对对对对对，让你先打两个眼。如果你活好，我再补这个，那黑棋在这一飞，那再下就完了。这白棋就这白棋就完了。是，黑棋最希望走是这样。那现在对他长，然后看威胁白棋，他随时要这个要冲断，要几段呢？要是力量不够的话，这个棋长一下，白棋就麻烦了。他打了一个，对，这个看来要紧了。你看，马上这个很大，这有个断，对对对，有个断，这一打完这儿还有断了，对对对，马上就要断它了，马上断你，我这补一个太难受了吧？我已经便宜了，是的，对吧？你也不至于补一个，所以这个许先生直接打断，你总不至于做劫现在太损了，不能做劫，然后他是打了。但是做劫人家打赢了之后他断到那儿。不能做，现在可不能做，现在。断到那儿去了。走这个。打应该是提掉。提掉。没有下，但是。这个既然打了就得提，我想是。正常来说是这样子的。这总是要提吧。现在关键时刻中间怎么出手。这个。他们下得很慎重。许家阳提了一个，他脚上是铁活了，铁眼好多个铁眼，这个就非常厚实，但是呢，这个很大，然后这个刚才咱们说的这个跳，他也没有，他这个地方马上有断了，这个厉害，不，你要不走的话，可是这一段都是问题啊，但是补也很麻烦，补也很麻烦，上下手了。补一个补哪儿啊？补这儿，都是很难过的事情。他直接他不想补了，这又是快棋。这个立马要出手。这就是来，这肯定是断了，这个就厉害了，这个就开始作战了，开始作战了。
这个难免的，难免。战斗总是难免的。现在呢，自身有一个毛病，现在先把你断开再说。这个呢，就是后面的引向中央，如果给它拽到中央闷进去，那就黑棋就成功了。没错，是的。就看他能站已经断了啊。现在白棋两种选择，一个是猴，一个是跳，反正就这两种。对，猴呢形状上难看一点，是吧？跳呢，这以后还有贴，舒展一点。这是两种选择。看起来好像许家元挺紧张的，他一直在就脑袋探的比较前面。哦，这可能对局的习惯。许家元跳的，跳对，跳形状舒展。对。跳这个，他就是让你选一下，这两个子，你要是被我吃了，他现在不会再黑棋不会走这个了。现在呢，白棋这么跳了之后，黑棋的毛病也很多。这里有个打断，没错，确实是吧？眼见的，中间怎么补？这个两个就先不要去硬吃它了。如果你要走这个，那就没啥意思。先双出来，双出来，这个马上走啊，补哪里？你还不能顶呢，只能是这一代的，对，这太被动，这个不好。然后中间还轮到白棋下。对对对，这个那你这个冲断意义不大，所以那个现在不会走这个，他是走的这个，他是长的这个。长的这个。这个那既然这个的就双了。是吧，会双了。应该是这样了。但他这个不肯补了。这个如果你现在补一个。这现在补一个中间还是被人出去了。补一个，我估计他有可能这个了吧？贴出来了，贴出来，这个地方有飞，对啊，这个地方有跳，他往他中央，这个只是吃两个的话，意义不大。没错，其实黑棋的目标是想把这块围住，对对，主要是在那儿。如果目标没能实现，对你现在封他不对了，这个没啥意义。如果这样吃这两个的话，这点目没啥意义。如果你是这样被他这个。好像收获不大，只是这个啊，这以后还有飞进来。他这待会儿一搬也很大。对对，可能不行。是的，他是压的，于斌是压的，这个压一个倒是让白棋难受。这样难受，因为你要是出头只能这个，对吧？已经鱼形三角了。你挖他就给他挖断了。对。啊，现在他许家元把他这个了。把他这个干掉，先把眼见的目收了，把这个吃掉也很实惠，关键吃掉之后，但是我这个能够给你这个都封进来，这个也很舒服。这样啊，他如果说黑棋现在这样下的话，他现在搬这个，搬这个他是会吃就吃掉，对对，现在有让这个主要是吃到底下，先立一下，先手立一下，插一口气，这挺重要的。你要吃我吧，对吧？吃我，然后黑棋再团。对对对对，你现在不入气，不入气，不入气。白棋只能紧，对，粘这个紧气。你要吃我的话，只能这个，然后再搬。对对对对对对，再这样好一些。你这个大概吃这个，对，因为我现在吃这个没有意义了，对，跟这边没关系。刚才我吃在这儿是有个吃了搬下去的。黑棋这样的话，弃子吧，在中央，在比如说中央走这个，走这个。撑一个，撑一个，这样我弃子我围中央啊，我怎么样？这样这个死掉就死掉了，再说了，我把这个拐一下，这拐也很大，对，已经拐了，这什么时候拐了？拐过了，拐过了，他就是这样的，他就是刚拐的，这一下他没走，他这个都没走，没他拐了很大，然后把这个跳住，这个没走哈，他这个没走。实战就是这样，对，拐是当然一直就想贴嘛，但没贴，那拐一个很大，这个很大，但是先走这个没，先走这个，我估计没有变化吧，白棋应该肯定要坚住的吧，不坚这个一贴的白棋要死，对啊，肯定是这个，全部对了，只有这个，只有这个，再挤这个，然后再紧住，对，先让他难受一下，只能这样，那再搬。这个先手搬住，搬住那再拐了跳也行啊。对对对，这个时候再走这个。这个这样的话，黑棋给他拼了，就是我围大空，给你拼那个死掉，我觉得也还好了。死掉，这样的话
有的下先为中央。这不过下一步我觉得这个也很大，这直接这个也很厉害，嗯，这个也很厉害。实战哦，实战是这样，实战起变化了。他没有立这个，没有立这个，先靠这个靠一个狠，靠呢，你只有团，你不可能搬，搬一吃接不归了，是吧？是的。哎，只有这一，这是唯一的下法。那白棋把这个吃了，就逼他这一下，然后先卖一下，这下搬不着了，现在变成。对。白棋搬这个。这两个当然是损了，嗯，但是呢，你逼迫你卖了一下，嗯，以后呢，你这个是后手了，嗯，这个后手了，对。白棋这个也死得其所，啊、哦，应该这样，白棋便宜、嗯，比刚才我们摆那个图啊，单利好，嗯，单利比实战这个要便宜，因为它的这个能收着了，没错，没错，哎，能收着了，这外面差这一下差很多，差很多，差手棋呢，对，白棋。我都不说我走别的，我就弯一个你都挺难受，对对对对对，其实是是是是是，就弯一个你是怎么封我的，外面还不知道呢。对，这差很多，差很多、嗯。这个呢，虽然是损了，但是呢还有点利用，就是说那是一手棋、嗯。现在实战呢，这该白棋出手了。现在呢，中央是个是怎么出手是一个关键的地方。就这种局面就觉得判断特别重要，对，但是这个时候呢就是最需要的就是时间，没有时间来做判断怎么算、啊、消到哪里够，这是个问题。现在就是说我这个呢，你如果这种俗的下来下不来，对对吧、嗯、俗的下不来，给想想办法说这冲这个，嗯，跳这个可能有点利用，嗯，他是搬的这个，搬的这个，搬的这个，这个就刚才说他这个都放心了。嗯、你要断，我就也挺高兴。断这个的话，他断不行，断不行。招很多，比如查。哎，对对对对对。反正外面走走。哎，这个地方还有棋啊、哦！哎，这个地方还有棋。我觉得白棋处理起来还是挺容易的。啊，对对对，这个可能不行，这个、嗯、这是白棋希望的啊。嗯，他是搬的，这个中间这个本来如果搬成这样，那可。这一步不得了的，哎，这差一下可差了，哎，差不少，这差多了。现在是走成这样，他搬的反搬，哎，多数是虎，要么连搬，连搬也是、嗯、连搬有点危险性，连搬他有可能就、嗯、先把你断了再说了，有可能也是一招，嗯，看他对形势的判断，对，嗯，这个时候判断很重要，就要判断。他消到哪里够了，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他是虎的，嗯，这就如果有个二十分钟十分钟就够了，但问题在于每步棋是30秒，然后最多也就延时就是一分钟，对，延一次。现在这个棋虎进来，他就是说有虎有那边白黑棋呢，还有一种下法就打了直接包进来，最狠的那是最狠，嗯，他是已经走了，打了包，打了，看来他就是打算这样了、嗯、打了包进来呢，他说让你来在这儿扯，因为你在这儿断没啥，断他粘上，嗯，是吧，吃这个吃不了，你这个呢他也粘上，嗯，那如果只有这个他也不怕，嗯，这个打了粘上，这个中间他就给你粘，嗯，那能包住还是可以。这里面是这样的，我觉得白棋呢，嗯，单靠这个好像也已经单靠这个他冲是吧？冲是吧？对对对对。如果说这样冲哦，挡住为断，然后打完了打这个，这单捅一个好像他已经不行了吧？对，单捅一个已经很简单的就出棋了。嗯，这样的话不、这样是被他断了是不行。对，断了。大概他冲的时候大概只有脱先了。这样啊？啊、嗯，他反正这下打总是他的。这个他的。这个也是他的。嗯。能走着的，那这个是出棋了、哦、这单捅一下已经也出棋了，出棋了，挡不住了，哎、嗯、这个是要有棋的，嗯，哎、这个棋应该说还不完整，看看白棋怎么突破的问题，嗯嗯，他是靠这个就可以啊，靠这个就可以，但靠这个呢黑棋有可能嗯闪一下、嗯、或者怎么，我也不知道怎么 闪在哪儿，就闪一下，所谓闪不太好闪的、啊、闪一下是闪这个，这能行吗？这个好吧，那就这样吧。但是这个棋里面味道很恶，味道很恶，是吧？首先他粘上已经跳下去了。哦，他是已经冲了。嗯，冲了，他也挡了。对，那就跳下去了。已经跳下去了，肯定跳下去了。如果说我靠的时候，他要跳这个，要肯定要跳。他粘上的话会好一些。
你那个靠挺好的，靠又挺好。但是现在如果让你冲断，那他倒是可能是要救气。他外面太饿了吧？味道，尝一个。对，这冲，他可能是冲断了。对，这个好像扛不住，这打两下全部破了都。对，这个是黑棋就麻烦了，黑棋麻烦了，冲两下都扛不住，这黑棋麻烦了，不知道往哪里走了。这不行，这不能这样，不能这样，这不能这样，这白棋希望走成这样，这到处是断点。对啊，这断点太多了，中间所以不能冲断了。这黑棋是不能冲了。但是他可能觉得只要下来，可以这个脚上没活呀，没错，我这一双脸没活，得补，是吧？是的。其实你那个靠也能下来。但是这个呢，他就直接冲完跳下，也是个简明的突破。他搬了二路，于斌搬了，搬这个，对，搬了二路，对，这要活脚，哦，他也打了，不走还是里面没活，就算打拔也就没有没活。他就很简单的尖了一打拔，你就死了局部。搬粘啊。搬粘局部已经，他这个还没粘，但是应该是搬了，应该是粘上吧，否则被人家一尖是怎么活的这里面？对，活不出来。他是粘着上面，他是粘上面，搬完了粘上粘上面，不，他先粘上面，粘上面把那个把这个补了，把这个补了，把这个补了之后，他这个冲断就成立了。对，你要是打拔，现在啊，他有可能脚上活法不一样了。他有可能弃子都有可能，因为我刚才是算白棋要尖到一下才能打拔，才能脚上才能进杀，但你这尖挡住这有冲断的话，那就不用打了，那肯定杀不掉人家的。不过这个时候呢，他双应该是先手，不走打拔就死了。他是双的，这个时候如果脱先，我这个打拔，这个黑棋就脚上就不活了，是吧？对。这个、只要能走着一下，看他脚肯定是死的。这是杀法甚多。黑棋粘上。黑棋粘上了。中央看成多少了？中央成多少空的问题了。中央这个时候，我觉得这像许家阳这种内力型的，应该他算得清楚。对，这种地方判断应该是他的强项。这个突出来了。突出来了。黑脚活了，反正破的空啊，不是说，彻底的破到，应该大家也是个妥协。对，就看你破到哪儿，他是大飞的。大飞，大飞、这个，大飞，对。先大伸腿一下，对，考验一下黑棋。那黑棋、这个，黑棋应该是这样。靠这个。这应该就这样了，冲的断，这是常规形状，常规的走法，对吧？是。对，这个呢，中央，还是成的不小。如果落个先手在这面，我觉得急得很呐。这面很巨大，是吧？巨大。这个说黑棋怎么围一个？刚才就这个也一个，这是个这个形状也不错，或者这个狠一点是这个啊，这个更狠，这个狠，这个狠，这个狠，或者这个就比较普通了吧？还有哪个？感觉这个狠，第一感想走这儿啊，想这么下，大概白棋吃这个，黑棋走这个，对。然后这样的话，你的这块棋我威胁着先邀请你一下，威胁着肯不肯让我打下去？威胁着你的死活问题，顺势围我这个，没错。这个是不是也可以考虑？现在你白棋可能来不及尝这个吧，来不及，这个我要下来了，你知道没功夫干那些事。来不及，这边被打下去太着急了，有可能他来不及。现在就下成这样了，他是打吃，靠，已经打了啊，对。打这个还没有打，还没走。对，现在黑棋可以考虑一下这个于斌，这个来个狠一点的尖冲，尖冲再大一点。这个围着这个，我觉得很可观呐。这个要数目了。虽然白棋那个便宜了一下，也要这儿下来了，但是落得我先手，我在这里面尖冲，顺势来围这个，这个可以考虑一下。是的。如果软一点就这个。但是我觉得我喜欢这个。刘老先生是比较于斌已经打了，咄咄逼人一点。他是希望你提一个便宜，那我再往中间走，这比较温和了。就这样，是吧？但是这个棋白棋没有走，那白棋跳这个是硬手，他没提。
先问他一下。问他一下，这个也是。嗯，黑棋他不能不走不行，不走我这长就用墙肯定不行。像这种啊，他这个尖就是先手，不是他一长，对长一个走、哦、长一进长一个走什么？他只能粘上，只能粘在这儿。这个有点难过。哦、这个随便尖一个都不是不是这个。长这个哦，粘这个，他只能站在这儿哦，那要不然被冲了一段不死了吗？对对对对对对对，哎，粘这个也比较，这是唯一的下法好像。嗯，好吧，这个棋反正有毛病，但是飞一个也可以吧？那你要这样的话，飞一个这个冲先手这一长就死了，冲这个，对啊，我挡，挡住一长已经死得特别干净了，哦，干净吗？这个是吧？对，这有个冲啊、哦，是，还有个冲，还有个冲，还有个冲。太有问题了，计算。这个冲一个还可以的。哦，冲一个，然后他拐断完了就粘回去，是吧？不，这个白棋怎么办？这个白棋好像有问题了，这样。然后拐出来吗？拐它粘，粘它尖出来。对，把这个吃掉也不行了。嗯。然后你说你拐啊，我还有狠的，我贴你，哦，是吧？先贴两下，贴，然后把它贴过去。一直，哎，可能有问题吧？嗯，是吧？这个白棋可能不行。嗯，然后他实战，他走了这个之后啊，那您这个飞是不是最狠？飞一个挺狠，飞一个，飞一个可能。他是不是冲这个呀？冲这个，对，冲这个。然后再冲这个，对，冲这个，他吃这个，吃这个，然后再白棋再打吃，提掉。都不见得起，他可能拐你，也可能拐。哦，拐是这样的，拐一个也是，可能白棋不行，白棋气不够。嗯，对，他这儿有个打。哦，那这他这个跳一个，他就是想看看黑棋硬哪儿，硬哪儿。你这个飞一个是最狠的，最狠的，最狠的，最狠的。哎，飞一个也可以，他是实战已经走这个了。嗯，靠了一个。靠。搬一个，搬冲一个，嗯，这样白棋交换成这样的话也还好了，又赚了一点。不，他能交换成这样也不错。黑棋狠的话就飞，黑棋我就是啊，飞完之后在这儿一尖冲，那个棋就黑棋挺好。于斌呢，飞完之后啊，这个地方一尖冲也了不得的事儿。现在他白棋落先手了，白棋不会再走了吧？排盘气死了，嗯，这儿多一颗子，你以后再走就不一样了。对，他可以往中间走了，或者是走什么的，他走哪个、嗯、走哪个的问题了。嗯，他这下好像他是走的这个，便宜走这个，走的这个，便宜了一下就觉得被。哦，这白棋便宜了，这个特别大，对，特别大。刚才还想着，我觉得这个时候我都想这个，你看这个都不一样，这个都没来得及、嗯，这个走法不一样，这个我肯定是要拐啊，或者走哪个都行。嗯，这个白棋有问题。而现在你打吃这个，这几下子又被白棋回来了，转回去了。对，白棋是走的这个吧？走这个。对，他是走的这个。走这个，走这个、嗯，这个太大了。他不走，再往里进。不过他就跳一跳，很大跳跳，这都是双方的木啊。你要是围的话，那就他也胖了。那缩进去好多。这是要点，不管怎么说，我中间走一个或者走一个大，太大了。嗯。不说这个硬的。这个都非常大的棋、嗯，远比那个大。我觉得这个打就先比较慢点。嗯，哎，他是掉这个了、嗯，掉在这里。这种地方就很难下了，我觉得。这个地方狠一点是往下再来。对，但是这多了一颗子啊，多了一颗子是不是敢？这儿多了一颗子啊。那我觉得先闭着眼睛先跳出来。然后再往下连一个，我就害怕他这个，哦、我闷死。哇，这么狠的、啊？对对对，害怕这个。哦，他是走这个，走这个你要狠一点，可以这个，尖住他。可以尖呢、啊。嗯，走这个我闷他，想给他摁进去。摁进去，对对对。扳的话就连扳。对对对对，就是这样。这意思吧？哎，对，是这样、嗯。这个也是比较狠的，嗯，是吧？是的，这个要看力量了。他许家人这个比较温和、哦，这比较温和。我觉得他肯定是觉得自己够了。哎，对，你说这个他可能形势判断啊，觉得行。这如果不够还不冲进去？嗯，那作为黑棋来说，如果觉得不够的话，可以这么拼一下，嗯、拼一下也是这个看成算了。但是我这个地方多了一颗子，我觉得很危险。是的，这个靠一个。
不知道行吧，这个我觉得有点，这谁能杀过啊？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当然可以拼一下这个会计啊。嗯，有来不及这个做决断，来不及算，来不及算，哎，来不及算。这最主要的一点是没时间的。拼命，这只有你感觉形势怎么样？嗯，如果形势好，哎，就是回忆录；形势不好，就要进来一下。是，这个时候是一个凭感觉的了。他走这个，这个就我觉得这大家都妥协了。对，我还在看您刚才说这个飞，而且能不能单贴一下？哎，对，贴一个差不多。单贴一个是吧？对，嗯，贴一个可能回去补一个吧。那我就再跳一个。跳一个或者搬也行。想着连回去。哎，对对。但是呢，这个是不是他就下法不一样了？就可能他就弃子或者怎么样？嗯，你可能搬一个也可以。那搬一个，搬一个好一些。哎，嗯，但是插手棋啊，后手了。对, 对, 对，那样就轮黑棋。黑棋啊，黑棋哪怕走这个也比那个强了。嗯，是吧？是的。现在你看他这个呢是后手插一手棋，没错，但是插一手棋他这儿没多几目棋，对对对对对，这个打这个打，好，哦，实战你看来了，这个，好，黑棋呢退让，大家妥协，哎，都给，哎，能把这压住是吧？应该是这样，就我为大控，你为这个小控，嗯，但是呢这个棋啊你就这一，主要就这一方大控，白棋呢这儿捞了一点，这儿有。应该说白棋还是满意的，没错，我觉得好像白棋形势不错，应该。但是这个虽然是细棋，感觉就不是小胜负，有可能小胜负，这样大家妥协了，嗯，妥协了，嗯，中间反正黑棋啊有拼搏的机会，嗯，就是这么大的形势啊，要说用点力的话，这个靠是一个反击机会，我这个打就直接入手这面了，这面打。现在呢大家就妥协，如果就是感觉形势好的时候才这么下。现在各为各的一方。啊，白棋提这个，提这个，哦，提的，这个，这个的确很大。先顶掉吗？也没关系，你要尖的话我就可以，这个挤你也受不了吧。嗯，现在应该没事儿。我主要是觉得你顶我这个，就扳住是吧，反正也没多大。也没多大，这个也没有，不要紧。而且黑棋顶还未必是先手，有可能会被脱线。对，这个他跳了一个，他跳这个，对，那白棋应该会压吧，跳这个压一个可以吧，嗯，正常来说正常是压，嗯，你就先手呗，对，先手就算你先手，他如果走这个他就这个来不及吧，这个肯定后手了，嗯，这面有加进来很大是吧，对啊，但是现在直接加成立吗，刘老师？有可能不成立，但是现在加一个，他来不及，可能，反正这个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嗯。现在这个弱点很多，加一个味道很坏吧？你敢立下来？现在实战还没走这个啊，嗯，实战贴的这个，先要一下，嗯，先要一下。不能被打着，他粘回去了，嗯，对，嗯，那再肯定是贴回来，但这两个就先交换了，对，不给他那个什么了，不给他机会拐吃这个机会，你要走这个可能拐吃，哦，现在走完了是有一个问题啊，你要不走我这一粒可是黑棋就完了，对，这块棋因为你打不通啊，这个打了我能够这个，打下去了，哎，你只能这样的活，而且还是个后手活吧，他可以脱先，可以脱先，他可以脱先，哦，但是脱先也很痛苦啊，就拐一个，被拐一下以后只能这样，只能这样，哦，这个太痛苦，这个太大了，太难受了，这个，太大了，太大了，这个太大，嗯，这个不得了的大，嗯，啊，他已经走了，现在没有别的了，没错，你如果是只是这个虎一个，他这个地方他把这个立了，那要是我会抢这个，不会去虎这个，嗯。他是先不管怎么先把这个吃掉，吃掉是不大气，对，他打了挡住了，果然是这么下吧，哦，这个不能拐，拐了被他拖了，是的，顶一个正常，顶一个，对，吃掉，打这个，哎，对，吃掉，那就再走别的吧，嗯，再走别的，嗯，这个时候再收官，这个尖先手啊，嗯，这边尖完了，这脚上。对，你肯定不能算他搬粘，但是还有个点，还有对对对对，有考验一下黑棋的基本功了。是的，他是尖的这个，嗯，他尖的这个，这
黑棋多半也是打。尖这个，看他顶是怕着拐吗？不怕吧，拐这个没多少，但是尖这个。他是打吃打吃这个，这个地方我看刚才于斌九段有点犹豫，嗯，他到底是打在一路还是打在二路？因为这种地方比较其实是一样，其实是一样，他就走这个，这个呢是不损官子，其实这个正常，对，但这里面啊就这么定型了啊，该现在摆起了，中央了，哦，他把这个也给卖了。顶掉了，顶掉了，这是他的先手，应该是，那黑棋应该还疑问会挡住，那肯定的，这个就他这儿就看清了，这可以数目了，然后那面尖应该是他的先手，这个是他先手，这必然的，对，是吧？白棋尖是先手，是的，然后中央的那个中央，你说这个不，你敢立？棋先断一断你，你看看你的方向补哪里。这里像是有棋啊，哦，断一个我好难受，像是有棋，断一个好难受，下的像是有棋，因为这个打两下就已经要出棋了，所以基本上他只能哎对这边打还是往这边打，反正不是打这就打这么多吧，打这个跟走别的不行，你不补不这个我就打两下不行了，对对对，你不能这个，这个我要出棋了是吧，哎你可能这个呢我再走这个，你敢立吗？不敢吧，果然是断了一个，这下还没走，今天应该还没走，哦，断一个，断好关子，断这个，考验一下，考验你的补方向。果然哦，这个后半盘年轻人就是很强大，非常强。断一个正常的是不是这个？算了，按理说是这样子的。这个加一个就让了，给了，这个不能立，这个立的话。我就断要出问题了，对，一断就出问题，这现在被断掉肯定不行了，对，因为他这个都已经断着了，啊这断这拐打完了一圈就行了，对，你如果这个棋你断我这先拐一下有个接不归，对，是吧，就这一打长，对，我就紧气就把它吃掉，再叫吃我就后面叫就完了，这个就黑棋就完了，那好，这个棋现在走成这样是吧，他是反打的那个，不是这么打的，他是反打这个。打这个，对，他要，我估计那就要立了。对，这个时候他既然这么打，他就想立了，不是想弃了。走这个呢就让了。走这个呢，他是可能还想立。哎，这个先尖一下，好，这是他先手，又多一个思考的方式，这是他的明显先手，是吧？下面就是说这个是先手。这个先手之后，那就是说，这个他就粘上吗？粘上那就一样了嘛，那这样就加进来了、很简单。哎、这就加进来了，他可能先这俩还不交换，先走一下，先走。你可能是想顽强，他是冲的，单冲的。他本来想尝一个，然后这个读秒一催，他就下到那儿先冲了一下。先冲的，对对对，单冲了一下。单冲好气，单冲先考验一下。你两个选择，一个这个，一个这个。如果是这个，那你还不如放在这里，那你还不放这里。对，是的。哎，那你这个就可能亏了，放这里，这儿有可能还损一点。应该这样，从这个逻辑推理，你可能是长的。长的话，它应该加不进去了吧？有长进，这个有这个地方味道很饿，很饿，非常饿，味道很饿。这个棋啊。我觉得还要加进去，不，他先中央再来试试吧，先看一下，继续试，继续试。这个时候这个退一个已经退掉好几目棋了，哎，现在他可以这个，对，这个可以这样打吃，那我就长这样，断一个我就打吃，对对对，哦，还要加，那我假如说立下去呢？假如立下，我如果直接走，好，打吃，哎呦，这个黑棋顽强了。对，这个黑棋顽强了，哦，这个就顽强，你争不掉，怎么争了？这就是黑棋成功了，黑棋成功了，这个黑棋成功了，没棋，这样就没棋了，他是先断了一下，先断一下，现在断这个，对，于斌在这走这个，对，那他也没什么好想的，他就他只有吃了，这可毫无疑问，是的，这个吃掉。
如果你让你这个就损了，是的，肯定当初拐，肯定要立了，总是想立下去。但是立下去这个棋，刚才这个段，现在就瞄着这个地方，现在别的地方也没有什么了。要么你要落时间的话，可以先点一下。如果想时间拖延一下，他已经加了。打将哦，他加二级进士，加一下。但我们刚才摆的段不行啊，他是不是还有别的招啊？刘对呀、啊，这个棋看看、嗯，如果你敢立的话，哦，还有这个跳，这个跳，尖一个。假如说他主度啊、哦，对，就尖一个，然后再让一下啊，那只能这样了。对，假如说粘上吧。那能压到一下我就完了，打两下一加死了。对，那我只能提了。提了，他在这吃一个吧。吃一个，那我就和这个只能。对。那还是不行啊，这打完还是加死了。哇、哦，这个棋他只要是延一气就完了。对，这一加死了。是的，这边只要延气就完。嗯。还是有棋。那与其这样，最初啊，这个段呢，干脆就让，他不肯让。让的话，形势怎么样？我倒是觉得不知道。应该是让一个，他可能没自信，觉得形势不太好。嗯，好像不觉得好。那有这个，现在可是白棋便宜大了。您就说他让在这儿，然后加一个就红。哎，对，他打吃就粘上。对。那么白棋就先手扣掉这一下，对，然后把这个扳住，大概是。对，那个棋现在目前可是，你这样硬撑着被他这一跳的话，这个好像损失惨重。惨重啊！他实战已经走。这确实惨重啊！这惨重，他这个不行。嗯，这个亏大了，惨重的一塌糊涂。这个惨重的，这亏的感觉天幕也出去了。哦，这个就这白棋连兜的，本来你这个白棋黑棋能够这扳倒，扳倒就没事了。对，像没扳着的情况下，被他这个连根都给他掏出去了。刚才早先搬了打他一下好多，那就不知道，只要一下，这完全不可同日而语，一下就可以，一下就行了，一下打了我就能长了，可不是吗？现在没有这个你就没了。嗯，那要这样的话，说不定这个回头是岸，这个还好一点，我觉得还好一点，这样好一些，好一点，但是这个也受不了，这个太大了，太大了。现在这个就不用数目了。于斌这个下完之后真的是年轻人就不用数目了，这个亏了，亏太多了。他把这个吃了啊，打吃掉了。这个白棋的是先手走啊，而且先手逃这么多。对啊，你围了半天就围了这个，这被白棋成这么多啊，亏太多了。白棋把这个扳住了。哦，这个巨大。巨大。本来我就觉得那边肯定要抢先手，然后走这个，这步棋特别大。哎，考验一下。嗯，这个好，这个白棋你如果这么来的话，我有没有穿？这个打吃，打的你粘上吗？你粘上。嗯，这不是要穿进去？穿进来，走这个。嗯，这就断就有了。对呀、啊，这个就行了。对呀、啊，这个也都可以直接断吧，我觉得直接断比较狠，一下子就行了。直接断就把它断掉了。这个，你这个，嗯，这个，你封不住我就完了。嗯，那全死了，这个死掉那就行了，嗯，那就可以了。哦，他忍了。虎一个算了。对，那与其这样，当初这个不要打，这个不要打，应该直接这样。哦，好好，应该走成这样。那他小尖，然后就弯住就完了。小尖，这个时候是不是有这个？哦，这会儿可以考了是吧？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考虑这样？你是的，是有可能吧？是的。哎，这样有可能。对，好像他自己撞了一棋。对了，这个倒是有可能了。你这撞我先打了，就不一样了。没事，他自己撞一棋。对，他走这个，还拖一个。嗯，如果你敢扑，我这一提，你说这个，这不咔嚓断掉了，给逆转，立马逆转逆转了，这就逆转了，是吧？
这是他们，所以白棋不敢走，白棋他是打的这个。那这儿白黑棋便宜了，对，这收到好多便宜了，贴了，但是这个这损失太惨重了，是吧？啊、哦，已经走了，那先手啊。这搬了一个。黑棋搬这个。对。应该会连搬吧？连搬他是不是会打了打出来？对，那就把这个打掉，还是单长一个？单长一个吧。算了，正常就长一个算了。长一个、连搬他会能打，有反击。长了，已经长了。收官子要冷静。现在这儿是便宜了一下，但是这个便宜巨大。从推理来说，应该是黑棋还是要差一点吗？不行，这个太大了，这个太大。对，这个怎么着？这是白棋的最佳结果，最佳结果。那怎没想到这么？本来是这样的空，这样的空，哪想到成为这样？就觉得这幕至少要数到这儿，对，底下和少数这个太大了，这个是实在。结果你这个都缩到那儿去了，对，缩到那儿去不提吧，人家底下还多了好多幕。这个实在受不了，这差太多，差太多，这个损的太大，现在是断，白棋断了一个，白棋粘上。对，因为你这个气啊，它这棍子太长，这个脚上跟它没法杀，你再吃一个是后手，没错。这个棋都是白棋的目，这个不可想象。这白棋是不是要找机会给它虎了算了？对对对对对，虎掉也行，它气太长了，这个棍儿太长了，没法跟它杀气。长一个，它是长的实战啊，那白棋也挡了。我觉得这个时候劫财，黑棋自己肯定也很清楚，这个时候形势已非了。对了，这个棋就是前面这个地方也没时间了，应该没时间。好，如果有时间，可能还点这个好一点。点一个是吧？点你搬我压住，对，是吧？点一个还好点。现在等于是全部白棋最佳结果。对，刚才没搬到，这差实在的差太多，天差。现在黑棋是搬这个，黑棋搬住，这是全盘最大的地方。对，我觉得。这个围控啊，围得好辛苦，这儿被扣一把，围了半天，所以这中间的空啊不要围，围了半天，你现在算一下白棋的目啊，它这个总体加起来，你这个围这中间肯定不够的，所以中间的空最好不要去，好艰难围控，顺势而为，攻着一块棋顺势而为是最佳，哇，他来考验一下黑棋，这个基本功，考验基本功。这个角啊是个叫做金龟角啊，对，这个很复杂，里面很复杂，这个有很多变化，有时候说不清楚，是，这个你说这个里面的变化是怎么样，我记得是什么靠一个之类的，单靠这个吗？对对对对对对，但是这个棋他走的这个，走这个呢当然是你顶我立是活棋，这个肯定是活棋，应该是活棋，里面用多了一个啊，多了一个活棋，对，基本上是活棋，如果不多一个里面是个打劫，我记得没错，他才是顶这个，但是呢这个官子你看白棋是这个打，他是不是要打进去的感觉，他可以这样吗？有可能这样，如果铁厚的话他打这样，接上，如果说搬一路搬搬，然后黑棋要做活只能搬这个，他爬一个爬一个，一幕都没，这儿有一幕，对，你的走这个走，要不然被这一挤就不是双活，这是双活啊，就变成黑棋只有一幕棋，这是白棋最佳结果。是的，如果这么大角变成一幕棋没有，但是这个棋呢破两幕棋他就认了，对，就是说这个白棋这么收官是最佳，是，白棋可能希望看起来他就是打算这么下的，就是他搬这个，如果你要搬粘给他黑棋粘上，对，他是黑棋希望你粘上，粘这个粘住，粘在那脚上还有不少木呢，那这木还挺大的，八木呢，对，不七不到八木，七木七木半，但是呢
这个棋白棋你看还没有，白棋看的就是要这么走，要把你搞成一目没有。所以像这种地方，我觉得像金桂角的就是那种各种变形的金桂角，就大家收官子的时候千万不要特别傻的去搬粘，你好歹搬粘之前你先点它一下，考验它一下，考验一下，然后你再想接下来应该怎么下也好的。对对对，这个就是很容易出现的，实战很容易出现的棋形，大家可以当做就是像教材一样的。因为这个形状这么收是几乎是完美的。打一个，打一个呢，这个你给他打劫也不行啊，你这么大一个角。对，就如果这样你看啊，这个你不能挡，挡了一走就不行了，死了，就死了，这是一个丁四，这只能这样，这没有变呢。哎，对对对对，这个是个没有变化，这个不是白棋完美。对，你最多就是你先打着一下嘛，这都归你，了不起了，你破的这个木啊有限。是的，这个本来如果搬粘了，这里面是有一个四目棋，现在呢等于是半目棋，那三目半，但是这个四目它总是这么收，白棋合适。对，白棋合适。这里差一二三，这现在有半目。哦，哎呀，它先断一个好棋啊，断一个是不是？是吧？断一个黑棋断是好棋，不堪忍受。不是，它先断一个，考验一下，因为你要搬，对。断一个，他断这个，白棋先提劫。对对对对，因为你现在打吃啊。假如说打吃，打吃走这个，提掉，他把这个一抓，你就死了吗？就死了，嗯、是吧？对，所以呢，现在目前不可以啊。断，他提劫，打这个劫了，就打变成打劫了。白棋提了一个，白棋找劫，黑棋找劫，这黑棋有什么合适的劫材吗？我都看不出来、啊。他虎的，虎的劫，虎这个哦、这个断受不了。哦，对，这里有个断。对，你要把那个提了，它断了。断了。打吃也挺大的，倒是不知道。打吃是个。我估计他会硬的吧？打吃应该是劫材。这个把它提掉的也可以，走这个，这转换，转换的话，那个也不小，那个也不小，那个也不小。得计算一下，这又考验一下。如果白棋觉得自己形势好了，那就没有必要再他走了去惹事儿、这个，不要惹事儿。他走这个。因为他这个断一个，他就是想追求这个星位粘上是先手。那黑棋提劫了，肯定提劫，可以提劫。提劫。白棋找劫嘛。那白棋就粘一个，白棋粘一个被他先手打一下，他不肯是吧？白棋的劫材算了。白劫他因为别的这种都不肯，不能找下。啊，实战啊。对，这是实战。哦，多打一个好多了，多打一个。对，这便宜了。好多呢。便宜好多。刚才是这样，这个这样是吧？对，现在变成这儿有个子。多打一个，先便宜了。如果说再再这样下的话，再扑，搬一个，你长一只，人家又提一个，先提一下。对对对对对，能提两个。然后你再扑。这已经白差好几目了。对了，对，两目以上的，便宜了，这便宜了。哎，这个团也是先手，宇宾团了。团一下。对，反正现在也是作为黑棋这一方来说，总是需要局面越乱越好，要不然的话，正常收下去它肯定是不够了。不够了，团住。哎，团住。还是得粘回去啊，这不粘。不行，黑棋现在对那个这个劫还是要走的，没错，那个劫要走，是粘上，因为现在没大的了，白棋看来就他算清楚了，他就收官了，对，他收官了，那待会就把这个虎了，然后把这个拔了就行了，把这个粘上，或者是，对对对对对，感觉那个拔的比较大，是逆收啊。已经走，已经粘了，他就粘上，他扑，然后白棋扑一个，这样黑棋不过比那个已经便宜了，好多了，他可以爬，好一些，至少是，应该是走成这样，应该走成，现在还没走，现在已经走成这样了，他这个爬还没爬，爬还没爬，应该是爬完再扑，他做一个双活，是吧？是双活，双活里面这个白棋有几目，黑棋有几目，他这儿有一目棋，是吧？他双活也就是一，然后提了两个是两目，一二三。三目棋，三目棋，他爬，不管怎么说，白棋这么收还是便宜了，对，这官子都很细腻，对，比那个粘上是便宜的，切掉，扑一个，然后粘上，对，就实战就这定型成这样，是的，
下面就是该白棋了啊，白棋还有什么大的地方了？这个还有这个，嗯，是吧？他搬这个，嗯，搬一个很大呀，大搬一个我觉得主要是黑棋连不上，断不了，不能断的。他怎么连？连起来辛苦。他这样连的话，哦、这个冲，这冲完了这俩掉了，也是掉的。哎，这个不行吧？嗯，总是有地方是掉的。这个很难过。他是加了一个，哎呦，这很悲惨的，这又被顶一下。对，这个棋很大，比这个大、嗯。可不吗？这个虽然说是给他先手三目走掉，四目。嗯，二三四四目四目强，四目强，先手四目，嗯，但是那个中间那个应该没大的了，因为其他没有了。哦，他虎一个，刚才说的这个虎掉是他的先手，省得你待会又挖吃黑棋，因为他不走的话，黑棋是挖吃的。对对对，走完之后再顶顶，这个次序他就这么就给你不给你机会了，因为没有棋了，盘面没有棋了。是啊。这个地方也是黑棋难受，你要打这个被打下来，那尖这也没什么目，是吧？对，没有棋了，有点亏。这个棋啊，他顶，他往上顺一个，他走这个，嗯、再冲一个，冲，那么黑棋只能粘回去，再往前顶就被断掉了。对了，所以只能这样。是，嗯，白棋把这个收掉，哎，非常大，非常大。把这个尖了，实在就这么定型成这样。OK， 这个已经粘掉，这个打掉，粘掉，这是他的先手。然后把这个挤掉，挡住。哎，这个挡住、嗯、是吧？也没什么，嗯，把这个粘上，粘住，实战就如此。嗯嗯、哦，没有在不下，看暗中了。这个习惯就是说，他认输的认输了，嗯，认输了，嗯，投了。哎，马上这于斌的马上就摆这个藏好图，就是说看这是关键，这是关键，这是关键，这是关键。我估计他就是说让一个怎么样，可能是在探讨这个。哎，那让一个的话，中间断的时候那就不一样，中间断的时候可能是拐中间拐，不要先损两目，然后再让。后来就。已经中间损了两目，那就只能立下去了。嗯，对。那白棋渡过的时候，他就脱先了吗？这棋？他不应该脱先呢，他怎么在？要不然被他提一下也很大呀。对对对对，他们在现在讨论那个，嗯、讨论那个上边，嗯，看看什么问题。两人的手在点，这现在摆上棋子，不知道铁灯是说的什么。回去我要问问于斌，中间是，是哪个地方是关键啊？哦，他们摆成这个，哎，对对，还是，哎，对，要拐着，哎，对对，这个就对了，这个都拐到中间，然后让，要不然他不粘一下太大了。他们在探讨，只能这么下，然后看看空怎么样，嗯，可能是这样，哎，可能是这个意思，嗯，哦，要先加一个。加完再顶，哦，加完这个就活了。对对对，这个是活的，因为加完它可以断刀吧，对，底下就不一样了。对，加了之后，哦，比后来的结果强。没错，比后来结果强。他二如先加他一下。嗯，应该先加。嗯，那这盘棋最后的结果呢？大家已经看到，就是。直白的许家阳是中盘战胜了于斌。那么我们先休息一下，一会儿呢，我们再给大家把这个棋局的要紧的地方啊，再给大家讲解一下。好的，好。好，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呢是第十届，中国围棋龙兴战。刚才下的这个许家阳跟于斌九段的对局。好。
应该说这个许家洋还是下挺出色的，刘老师。是的，我们给大家看看这个棋局的关键的几个地方。好的，结果是已经出来，我们再回顾一下啊。这是实战啊。刮这个、许家洋白棋，然后黑先尖的，对，尖一个，对，尖一个，这个现在他怕飞一个，然后这都没什么问题，简单的，然后再双飞燕，对，然后呀走丁士，对，这是长尖常规丁士，然后拖一个，这都没什么说的啊，这是非常常见的丁士，现在都是不是粘，而靠粘，当然也是丁士，也没问题，对，现在这个靠呢是最近流行的，然后搬，这大家都非常熟的丁士，如果粘上，如果你粘它就会补一个，这是它的套路，这样呢它形状还可以，它觉得这样是两分，但是于斌呢就没有走这个二粘，其实粘也没问题，他下的这个挂，还有一个流行是点三三，他选的是这个三三，当然也都没问题，双飞，然后他的小飞，然后再走这个丁士，这是常规的最近流行的丁士，流行丁士，这个应该说都是两分的，非常简明两分，或者是大家都熟的一个布局。现在呢，许家人就点三三了。对，你没点，我点了。这个呢，先考验一下黑棋往哪边打，然后怎么定型，然后他再往前面走。这是最近，都是这个思路。我觉得黑棋往这边打应该是比较普通的正常的想法。这个如果打那边被人家爬出来，好像这边觉得有点走不动。对，应该那边宽嘛，没错。这个这边窄，总是想法儿往宽的地方走。对，它是长的，长的它是走的跳。这个也非常多了哈，但是这个就顶了扳。那它是长，它是跳，跳呢就是说什么，你冲断我就，断哪个我吃哪个。现在因为争子有利，如果你对它是。这个跳呢看着是有点勉强，多是飞啊爬呀，它是跳一个跳一个，但是最近也是非常流行的，这个可以的。我估计刘老师他如果说这边他不走的话，他是不是马上就要尖掉了？不是尖，也可能他就算粘他也是，也可能贴都有的。好像是粘呢、也都有。单立。他就是看让你选一下，让你选。你现在冲了他挡这个，然后你断哪个我吃哪个。断这个我一吃就还原了，断这个我吃这个你争子不利，是的，一断我吃打了提你争这个争不掉，对，如果说断这个再打吃，打吃，对，你争这个他能跑，对，所以呢这个呢白棋希望你来选，你选的你有点为难，不知道走哪个，结果实战呢他是走什么呢，你看啊，黑棋单压的，单压，单压呢他是希望你走这个冲了再断这个，端这个呢你要吃这个，那我吃了合适了，我这儿打着一下，多打一个那就便宜多了，对，是的，你如果是粘这个它有个顶顶，对，它是要这么下，这样呢你走这个它这个它压得多，它希望走成这样，黑棋一般是黑棋想要下成这样，对，希望这样，对，然后实战啊，实战黑压，然后白棋呢就是这个，对，它就不让你走那个成名，这就实战，反正这个就很多定型都是黑棋单挤的啊，如果能不冲的话，当然是我不冲最好。对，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单挤呢，肯定会遭到白棋打起来的。有可能他怕这个，所以呢，他就干脆把这个棋冲掉。对，他就想走到那一下。对，冲掉。实战走成这样。粘上，但是这下的就是撞了自己一口气。他觉得这个冲一个是损一个劫财，撞了一气。撞了一气。那当然不走最好了。现在走成这样，当然也是一个常规的一个正常的布局吧。白棋呢？白棋是走的这个哈，把这个打拔了。打吃。打吃，提掉，长一个。这样的黑棋应该说配置感觉也不错啊，是吧？这个很虚的，如果力量很大，像武功那这个很好吧？但是这个棋啊。这个里面围大空不容易，你看我们看后面，你既然不粘，我把这个吃掉，大吃，对，它是立的，立下来，普通。这个时候呢，我们刚才给出的建议是觉得飞一个当然也挺好的，也飞一个，你看楼这个它飞一个是吧？飞这个啊，这也很好，这也慢慢走呗，对，这也先扩张一下，这至少是一个选择吧。这打入我再怎么想办法？他是走这个呢，走这个他希望你走这个，那我再来。这个太合适了，对，再长，再长一个，他希望走成这样，这是最好。但是按理说是走不成这样的，对，作为白棋一方来说，他不会让你走。对，所以呢，白棋走的这个，那往下走，对，
白棋飞，对，黑棋飞这个，对，哎，这个当然也有考虑说打了打啊，嗯，这个、打了打，狠的，这个是打了打再要角粘上，对，嗯、白棋一粘，然后再接，对，这个也可以考虑，嗯，可以考虑，但是呢，他没走那么狠，他是飞的，于斌这个比较温和一点，对，白棋搬，对，黑棋长是吧？我再爬，再爬一个，普通吧，嗯，普通。然后黑棋是哦，这个也很大，这个很大，对，这个非常大，角是总是大。然后白棋抢这个，这也是个好点啊，对，这也好点，因为这个要下来的问题，如果补一个的话，被白棋便宜了，他有可能，再往前走走，是吧？他是希望走成这样，你往前一走再往前走走就完了，该打入，这是白棋希望的走成这样。实战呢，白棋这个时候飞的时候啊，他。于斌呢经过考虑啊，他是走了个狠的，他走冲断了。冲断，对，挡住，冲断掉。对，这是白棋就白棋打了一下，白棋打，对，嗯，他没有长，不是他希望，哎，对对，嗯，这个飞还是非常大，对，很难受，很让考验一下黑棋啊，这因为下面这个棋啊，你不走这一走你就基本上要完，对，所以你得跟着走呢，你怎么这出牌怎么走？这做活，你如果说只是单纯的做活的话，很容易把它加强。你若走这种那当然死活不成功，但是你太委屈了，不行。所以他是走这个，冲一个，嗯，这个要挡住再顺顺势打，他是借力想，给白棋制造麻烦。嗯，他是长的，这普通，然后他的二度漏。嗯，他好歹给白棋制造一点麻烦哦，外面有些断点，你如果肯回补呢，那当然最好的，我就抢个先手了，是，可以走别的去了。对。哎，他是这个贴，他把这个长的，总是想压过来啊，很想贴那个。哎，他是长一个，但是他们好像很不想压这个，对，一直不走，我觉得他一直不走。我看他那意思，他是不是待会还想从这儿贴出来？那不会，这个可能不会，应该不至于吧？不至于，那也不至于。哎，他我觉得他是压完之后，他怕虎，怕黑棋虎，虎了之后你要补断呢，比如说这个压完。就直接就这以后虎他很难过，他觉得这个形状受不了，不知道走什么了，是吧？哎，这个白棋不好办，所以呢他觉得他反正是要长，那我这一下我就不贴了，对，保留从这边压，他认为也没啥了不起，对，那这个棋把这个长出来，哦，这个厉害，嗯，这本来是白棋攻黑棋呢，现在黑棋他反过来了，对，哎，他来个更狠的，他说我这长出来。也威胁你，就看看你这断点怎么补的啊，哎！你先给我交代一下。对，那他就走，把这个打掉、哦，这个打掉，这个特别大，打掉。关键是他这儿有个断，他也要让白黑棋难受一下。你给我补在哪里？是补这个呢，还是这个呢？老师呢？那黑棋干脆说，我也不补，我不补了，哎，我就这么打，打断，那这就拼了。这个棋他跳这个，形状，然后他长了一个，他双是吧？对。然后呢，这个也是个要点，这个要点不能被白棋贴了之后，它这个攻中央不对了。嗯，关键它威胁白棋，现在你白棋你要这么猴不像话是吧？对，所以呢，他干脆就来吧，把这个吃掉。把这个吃了啊，吃了。中央你看着办吧。对，就这个时候啊，对，这个时候白黑棋这拐了一下吧？是的，拐了一下。他是拐完了直接跳了。对，拐完可以不跳，或者是这个时候啊，这个特别关键。嗯。这个特别关键，没错。这个呢，白棋你在吃我呀？这你在吃这个，他在紧气。对，黑棋在紧气的时候，那双方不入。是的。哎，这个棋白棋应该这么下，黑棋应该这么下，他现在应该走这个。他只能这样，团住，哎，然后白棋大概只能。白棋你自塔团一个能把我吃掉。然后黑棋外面扳着先手。哎，你这个棋你只能走这个。大概贴一个，然后缩回去也没意义。再走这个。再走这样。哎，对。这样黑棋就比较好，中央白棋就难题就给白棋了，你怎么破我的大空？对，我这边这个封一个很重要，结果呢，他这个没走啊，这下差好多，差好多，他是直接走的这个，跳了一个，这个白棋很机敏，走这个，他就逼他要团掉，然后这差一口气，这儿差一手棋了，对，走这个，中间这个差得多，中间这个差得多，中间这个味道差很多。是吧？哦，这个黑棋也很顽强，硬打挡得很强，硬打，对，非常强硬。这个暂时是没棋，他是走的这个冲，他就拐冲了，嗯，
当然是靠的这个也很好，这个他是走这个，搬是吧？挡住，白棋挡住，挡住，对，接上。他好像没接，他现在接了中间。对对对对对对，他双了，他再补，对。刚才还在替他担心半天，说这脚没活。然后这个大飞一个，这个对，这个是这个也很大，是吧？很大，这个棋。他实战就这么下，他是，但是这个棋是不是走这个或者中央走走是吧？这非常大，这个棋，没错，他是走的这个，黑棋其实也现在也很忌讳啊。嗯，他先靠的是吧？对，靠是要走这样，靠，然后断一个。您是说这会儿脱线？这会儿脱线是吧？这会儿脱线，这会儿走这个，走这个，赶紧走这个。哎，我觉得这个时候可以用狠招了。哦，这因为这个都定型了。嗯，现在你来不及这个。你这个棋先看白棋怎么走，攻着白棋这个，这个是我觉得是也是个很好的机会。如果这样，我在想白棋会不会考虑反击？有可能正在上面。对对对对对。但是这样一来的话，跟后面相比，它底下的空都被破了。对，这个它压过来是怎么回事啊？我觉得压这个，压这个，对，压这个。这个棋有的干，这个棋我觉得黑棋至少要跟他拼拼拼一下，哎，嗯，借着攻他，然后再说攻他，借攻他来成这个空。嗯，这样是最有利的。反正这边他也冲不进来，他最多就长一个就行。我还我现在这个咬着这一块，这边先咬着这一块，你就咬着你。哎，你现在你必须要给我做出交代，这个这一块。所以呢，这个时候是强硬的。嗯，人家最起码或者往这儿走也比那个大。嗯，我觉得我还想走这个，是吧？他是走的这个，让这个留给白棋了。嗯，白棋呢，这个时候他先要一下。跳一个，刚才刘老师说这个最强硬的是在这儿，对对对，强硬强硬，这个强硬，这个只要下面没棋，我就能够醒。嗯，哎，因为你这个时候长啊，我这能冲，对，是吧？哎，你大概这样我就算了，我捞个先手，然后他就搬一个，哎，对对对，大概也就这样了。对你别的可能，哎，别的是走什么？走这个？走这个好像也没棋，也没有棋，这就杀气杀不赢了，对，杀不赢。打吃吗？打吃有个贴，有这个贴贴贴这个也行，贴对，您刚才说的贴这个，贴这个，哎，贴这个也可以。这个棋白棋不行。嗯，所以那个飞也是一个机会，然后因为读秒了，这个棋啊，这个于斌都走的温和了，靠一个，那么这个棋呢，被他便宜一下之后，他转身走在这里，这个时候呢，基本上啊就有点麻烦了。嗯，因为他全棋控制住了，因为下面。这个地方这个点也很好。后面这一下子走这个。嗯，走这个。我们看这个其实也不需要几步棋，就是一个打，还有这儿一个靠。对。这就差好多出去了这一下。黑棋机会。中盘的时候一定得绷住了才行啊，看起来。对。这样一定行的话，嗯，这个棋啊就已经是朝着白棋的这个白棋比较好的方向走了，没错，这个大也很大啊，这还有加呢，是的，这个时候就已经，嗯，应该说是白棋要正常收的话，或者小胜一点，或者好一点，嗯，贴不出目的感觉，就是刚才最重要的一个机会，黑棋最重要的机会，立个那个时候有可能黑棋还好下，还不错是吧？哎。因为中央拽着那个棋都如果都收干净了，然后中间搬住了，白棋就也许是可能喜欢下黑棋的会多了就。嗯。哎，现在这个时间就变成了一个，收官的棋局了。嗯。收官的。嗯。这个收官呢，有可能是小胜负，还有可能是小胜负。就有可能，赢的不多，或者大家是官子，或者到最后啊是个官子胜负吧。对。哎。但是呢，后面还有关键的地方。比如说，黑棋现在是不是可以考虑先搬一个？对，也可以考虑搬一个。但是这个好像下的时候，这个要很有远见才行。对，这个时候搬一个是一个非常有远见、非常重要的一步棋。先搬。对，先搬一个的话，可能白棋会脱先吗？这样。那这其实考验长一个也很大呀，非常大，这也是考验，对，非常考验。那搬一个，现在如果走成搬着一下子，后来的演变都不一样，没错没错，都不一样，这完全不同了，完全不同了，还有这像我们说啊，这是一个，还有比如说当初如果你形势觉得不行了，还可以栽到这里，嗯，这也是一个机会，这个也是个
复杂。如果是慢棋的话，至少可以要经过先投入很多时间，我要想一想。嗯，这个呢妥协了一下，这个呢就给他了。嗯，给他了，给他之后，对，给他之后，白棋一提，你刚才邱老师说这个搬一个。如果这么收官的话，如果这样啪啪一走再收官，后来走，那完全又不一样了。对，完全不一样。这个棋可能啊，他跟这个后面他就加不进来了。哎，对了，下法不一样了，可能是胜负就又要重新，计算了。可能是一个，我觉得，可能是一个非常细，或者说这个小胜负，非常小的胜负，哎，做胜负都很难说，我们都觉得啊。但是实际上从这么看，前面都感觉是黑棋有很多机会，一直是没有出手。但是关键是后面啊，后面现在走成这样之后啊，这个黑棋你看下面他是走的这个吧，跳了跳一个，跳一个，还是然后白棋走这个，把这个连回来，连回来，接上，把这个挤住，这个变大了，是的，把这个。这个走了之后啊，先手给了白棋，给了白棋不一样了，这个地方先动了，因为之前不管怎么说黑棋应该先走掉，是的，没走完之后先手给了白棋之后，白棋在这个地方动手，大家你看啊，他怎么表演的，就看到这样的局面，其实收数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对，就是说你会收和不会收差很多，那差的可不止一个贴目，这差很多，这绝对差的不止一个贴目。哎，要知道这样的棋，如果说很接近的情况，一个贴目可就是八目棋。对，你这收数如果说收的好的一方，这一个贴目便宜的肯定不止。就正常这想法的话，或者是把这个先手收掉，然后赶紧把这个搬起来，这是眼见大棋。是，就把这个该尖的尖掉，然后把这个走掉，然后把这个搬起来。对，但是那样的话呢，可能会比较接近一些。现在啊，白棋收的很好，白棋收的很好。白棋这个许家年轻成长的年轻棋手啊，你看这后面的功夫的出来了。他呢，你看这么复杂的时候，他是走什么呢？他是断一个，先断一下，考验一下黑棋。这个时候你已经在考验了，这读秒当中考验是非常。非常好的，这个让黑棋会很为难。黑棋你走哪个？我刚才还在看刘老师他能不能补到这一点去。假如补这，我虎一个，那这个啊，这样这样，那不是这个就通了吗？然后我先冲，我这个得先冲吃一下，冲吃一下，对，然后把这个先挤打掉啊。这个不行吧，这他提这个了，然后你好像能拐在这儿是吧？不，他就提这个就可以，他这不是一吃也没了吗？哦，一吃还是不行。对啊，那我还是不通。不行，这个不可以，这个不可以，这没有。这没有。刚才看差了一期，这儿看差了一期。那看来可能不行，这个不行。那就是说他断的，他断的时候，我看他能不能断的时候补这个，可能有点勉强，有点勉强。断的时候他单走这个，这个都太勉强了。这样不行，也不行，这个太勉强。被他抢到这儿，这已经损了一把。损了，这个有点勉强。这不行，嗯，不能这么想。那他就说。后来得出的结论是应该走这个，是吧？对，走这个，你加一个呢就退让，算了，退让，让他打吃，打吃他粘上，然后长再压，再压，对，大概是这样。那这样的话，应该说白棋就是黑棋没自信，他觉得被你这扣一把之后啊，这个收官他觉得不够，有可能，有可能或者小败一点，所以这个棋它这个断是好棋，白棋这个黑棋这个压也很大，就很想跳这个跳那个啊，对，这个跳也巨大无比，但这个也不得了啊，这个也不得了，这个拐一下也很大，也不得了是吧？对，待会还冲一下还挡不住，对，也都是也是巨大的，巨大的，那么关键现在在这个地方断了之后，于斌呢他顽强了，他说我不能被你夹住，他来一个这个打吃，打吃，然后呢先冲一下，先冲一下，那既然走了就得退了单长，如果你要走这个的话那还不如这个，对，是的，这亏了，这边这个因为这个还多一个，这个那边又不一样了，那好，他这尖了一个是吧，他长了尖了一个，黑棋挡住，对，然后他这儿又打吃，对，打吃又试一下黑棋，然后这断一个，打吃，然后他下手了。我们看他这一系列的这个对连贯的手筋，对，
因为这个又不是慢棋，这是快棋，快棋你得赶紧得算清楚才行，没有那么多时间计算。他这样很考验基本功啊。其实他我看呢，通过这个几手，我猜想他算准了。对，他肯定是看到他算到这一手棋了。他知道你既然这样下，你是要立的。嗯。他是故意的，就是要这样。假如就是说啊，这下白棋已经顶掉了。哪一下？这下啊，顶掉了。对，他还给你顶掉了。对，这很重要，因为他不顶的话，有可能是黑棋顶了。嗯，对。再搬，待会儿虎一下就完全不同了。对，顶掉，他就不给你，哎，不给你啰嗦，直接顶掉。哎，走成这样，这个家考验一下黑棋。正常啊，说是如果这么搬着了，当然是最好。嗯。如果这个搬着一下，搬着一下立下去，我觉得那就不一样了。我胜负都有可能不一样啊，差太多了。嗯，这个差太多了，也可能就完全是就是马上就差的，就不是说属木的问题了。本来那要属木了，现在这个本来如果扳着，那就是属木的胜负。对，哎，那样的话，白棋大概也就是把这个扳起来了。不，他也可能也要从这儿走，先这儿交换的，哎，打拔掉，打拔掉，对，也要打拔掉。这个打拔是非常大的，但是如果说，假如说是这样，搬照一下的结果，那么白棋打拔这个，对，黑棋有可能会脱先，抢占这个。那么再加一个，对，再加一个他就算了，退让。啊，就这样。嗯，就这样啊？你觉得那个特别大？对，我觉得这个太大了。啊，因为搬完了之后上面都是吊着的，这个贴不还也还是先手吗？贴回来，贴一个先手，对。贴回来，这样他等于全部拽回来了都，都是，这也是这差好多啊！这不，他好像这也不够，这样有可能黑的还不够，嗯。那啊不，我们刚才看他那个复盘的时候摆的时候，这棋要先加一个。哎，对对对，先加一个那个棋，后来的点的点进去要加一个，是、嗯、是关键，对那个角也是一个死活题的一个棋，哎，他加掉便宜，但是跟胜负没关系了。那会儿肯定是已经不够了。最关键是这个，对这个棋啊，哎，是一个特别的，没有扳着，嗯，然后你看走的这个于斌走的很惨了，这是如果他是这么算的啊，假如说这样，哎，这样他是这么算的，对，打吃，这一打吃他跑，哎，再一打吃他就提了，嗯，哎，这个争不掉。那你怎么也吃不掉？哎，这个是当然是，一下子白棋就败了，这就完了。嗯，这你怎么争不掉？这个不怕。对，这不怕。这打不死。打不死，对，这是黑棋这是这么算的。但是这个棋啊，白棋走了个妙手，跳这个。嗯，这个他没想到。他单跳。单跳，嗯、单跳。这个时候黑棋无论如何都来不及搬。对，如果你搬，后悔都没有搬着。对，不行了，这不行了，因为搬不着了。搬这个太大了，这个小了，是吧？是。假如搬着一下子，你这个就不怕这个，你就是要吃我呢，没关系，这都不怕。踢掉。哎，对，对对对对对，这都不怕。把你全收了。哎，这就收了，这都没问题了，这都不怕了，这个都没问题，这个就黑棋。就很圆满了，扳着一下就行了，但是呢就扳不着了，那扳一会儿他不理了，他就把这个断了，嗯，这个谁受得了啊，这就全破了，这里面全出棋了，对，肯定没法看，那你还要走什么，你说如果走这个，嗯，他这个，嗯，打吃我一尝，然后打吃这个能打这儿，我还拐吃，拐吃我粘也不行，被您先手，对，这一压先手，这打这打完了加死，对了，只能提掉，那这个棋它有个打，你这个棋啊，你最狠的是打劫。哦，这天哪，这恐怕行不行？这劫也太重了，这个、过于沉重了。这个劫太重了，不行，太重了，这个太大了，哎，这个不行，他哪怕吃一个角你也受不了，嗯，是吧？这脚上还有好多劫才关键是，哎，对对对对，这个劫是不可能的。嗯，那你说我顽强，是吧？我打这个，嗯、打这个，他先手一，他只要走着一下就行了，延一气就行了，嗯、只要延一气。对，打吃，不管你提还是长，这有个加死了，嗯，他不争了，他加死了，嗯，这个棋，这个于斌呢，他也看出来了，嗯，就是说人家一跳的时候，就已经明白了，
这个时候就悔之晚矣。对，这个棋，人家早知道就拐吃退让，输赢就是他了。对对。但是他是觉得当时可能潜意识觉得自己不太够，我说就这么顽强一下，结果反而招之来啊更大的损失。没错。这一跳哪不是损失一点了？那这个就崩掉了，马上就要收掉了，是吧？马上就收掉了。但是这个棋一家，当这一跳，这个棋，我觉得这盘棋是有三个地方都是官子的经典啊，可以给大家好好介绍一下，就是一加一跳，这是特别漂亮的一个手机，对，大家可以好好学习一下。这首先中间做一点准备工作，给他留一点断点，啊、对，然后他只能很无奈的唬回去。哇，这实战这个时候这个形势肯定已经不行了，实战是走成这样，这个、你想亏得太猛了，实在是这个就不是说和刚才那个、这个现在。这我相信他这肠子毁断了，哎，这个棋被收成这样太惨了。所以我告诉大家，这个收官很容易，一个贴目就出去，大家就看见了。这个对，这个贴这个收的这个一个贴目出去了，哎。然后接下来呢，白棋开始犯错误了。对他走这个，其实这个呢是可以不打吃，然后他把、这个、他应该是他应该单板单板对对、哦、对、哎。您说的刚才是应该顶完了，顶之前应该顶掉、哦，这个不要动，就是这个不要打。他不要下成那样，哎，对吧？这个打是一个恶手，打恶手，他打了之后啊，出现一个什么？他差一点出问题是这样，他被人家一扳，一扳啊，许家人差一点出问题。如果你要是这么打，对他这么一打，打对、啊，你要粘上吧？你这么来还是粘上这个打着、这个？不管你怎么来，他这个都穿进来了，对了好像这一走，他有个断，这个断，哎，这样就翻盘了。对啊，有可能翻盘啊。如果说是这么打的话，他这一下的话皮、如果打外面直接断就单断就把它断掉了、这个棋要出棋了就、这个就出棋了，对，马上你不知道走什么了，这儿有打这儿打是吧、这个是这个是白于斌呢，他个这个给他装一个套，但是呢这个棋他冷静了一下，他走这个，他这边已经便宜太多了，他主关键便宜在先，对对，如果没有那个便宜，这个其实对他是真考验，对，因为那个便宜在先，便宜太多了，这个让个几目，让个四目五目他都认了，嗯，但是他觉得形势，他感觉形势还是可以，然后白棋白棋搬了一只，对对对对，这个给他让了、对，就是这么下，然后这个棋黑棋搬住了，黑棋他走了先手，对对，走了先，然后把这个搬住了是吧？对，搬住了。就最后这个角上的收束也是收得很漂亮。哎，这样啊，走这个。白棋点了一个。白棋点、这个点实际上是对他一个考验。对，是的。他正解呢是应该先接加。接的加的话，他会不会粘上？如果粘上，他下法可能不一样，他也可能走这个。哦，拖在这儿。也有可能、是这样子。下法可能不一样了。嗯，他说压他。多数是利，然后他再走这个，这样呢就活性了，就官子就没什么说的了，活性拉倒了。对，他这个挡先手了、这个来不及加了，这个被他扳一下啊就不一样了，难受。这个呢挡住，你看打吃走这个提掉，他再打吃这个，他是想把它收成那个双活的形状。假如说他接上，他一扳，对，白棋搬这个，搬这个，你不能打，打了他一坐就不行，死了。哎，对对，他只能搬，只能搬这个，再爬一个，再爬这个双活。这双活只能哎，你还不走，不这一挤就死了，哎，团一个。你最好的也就是打着一下，对对对对，也没什么用，反正你就得团成这样才行。他希望走成这样，这样呢，你就是说里面一目没有，很惨啊。这里面提过一目，哎，是的，但是本来脚上可以有个七八目棋呢，现在没有了，是吧？是白棋只是这儿损个三目多，没事儿。对，哎，这样白棋收起来最好，哎，现在他就实战下的稍微好一点，就是他实战呢是。这个地方很复杂的，对，这个收官，那么会计能够，这都基本功很强啊，对对对，没错，基本功很强。这种地方肯定是平时都下过功，哎，对对对，对。然后他先断了一下，断一个好棋，断一个好棋。后来打劫呢，反正就打赢了，他能打着一下就好多了，已经。哎，对，实战就这么下，粘回去，粘上。反正这劫就黑棋打赢了呗，他扑一个是吧？对，下成这样，下成这样。后来他长了一个，他团上了。对，长这个，那提了，他扑了，他团这个，这个也打掉，这打掉了，哎，走这个，下成这样。哎，然后这个棋呢，黑棋也是这儿虎掉，是吧？这个棋呢就已经，
空不够了。对，这黑棋肯定是不是这个月收啊？这儿就抠了他一点儿。对，这儿主要是这儿。哎，主要这个已经过于惨重。这儿抠的一个大的目、嗯，这儿呢白棋实际上犯了个小错误。嗯。也亏了一个四五目棋了。嗯。这个亏了也亏了，这个地方明显亏了。哎、这个地方后面就没有什么。没错。那这盘棋呢，就总体来说，我觉得这个利是很关键的一个地方。首先，对，这利很不起眼，看起来利哥先延一气，你也没有干什么，你就是延了一气，延一气很管用，对，非常管用。那么后来白棋的官子收的非常漂亮，这个是值得学习的地方。对，这是决定性的。那么最后呢，这盘棋就是直白的许家阳是中盘战胜了于斌。好，这盘棋我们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谢谢您收看，再见，再见。